详细内容。11月28号，由州党委副秘书长王玉龙带队的检查组一行，对我县2008年度绩效工作进行了考核。在县委二楼会议室，检查组听取了县委书记李永兴所做的工作汇报。2008年，我县认真贯彻州党委工作会议精神，大力实施生态立县、农牧稳县、工业强县、科教兴县和外向型战略，做大做强棉花、水稻、蔬菜、良种牛、林果业五大基地，重点推进农产品加工、矿产开发、建材、煤化工四大支柱产业，着力加强平安和谐建设，克服了冰凌、干旱、大风、低温等一系列自然灾害，取得了四个文明建设的新进展。主要表现为：一、坚持科学发展、跨越发展、和谐发展，实现了县域经济又好又快的发展，国民经济主要指标基本完成，加大产业结构调整力度，实现了农牧民人均增收600元的目标，加快实施优势资源转换战略，新型工业化进程明显加快，坚持打造民俗文化和伊犁河文化两大品牌，提高了旅游业的知名度。二、坚持以人为本，大力改善民生社会事业，不断进步，大力加强精神文明建设，以两级攻坚为抓手，教育事业取得新进展，医疗卫生及社会保障体系日益完善，文化体育广播电视事业健康发展，科技工作不断进步，环境保护工作进一步加强，统计和依法行政工作得到强化，民心工程建设进展顺利。三、全力以赴做好奥运安保工作，确保了安定团结的社会政治局面，进一步强化了领导责任制的落实，坚持严厉打击民族分裂和严重刑事犯罪活动，深入推进平安创建工作，夯实了治安防控工作的保障基础，信访工作成绩突出。四、切实加强党的建设，进一步推进政治文明，基层组织建设进一步加强，干部人事制度改革迈出新步伐，严格落实党风廉政建设责任制，推动廉洁从政，确保社会公平公正。听完汇报后，检查组分成6个组，分别前往县直机关各单位各部门进行了实地检查。11月29号，我县453名科技干部在县会务中心和县党校两个考场参加了2008年理论考学。县委常委、组织部部长李伟进行了巡考。进行科技干部理论考学是我县落实大规模培训干部的一项重要措施，对于促进领导干部加强政治理论学习、提高理论素养、增强创新意识起到了积极的作用。科技干部理论考学分汉语和维吾尔语两种文字考试，主要以党的十七大精神、2008年国内外重大时事、中央、自治区、自治州和我县的一些重要政策法规、决议、决定等内容。11月28号，自治县教育系统在青少年校外活动中心举行了自治县中小学生读物大赛，来自全县10所中小学的40名学生参加了此次大赛。此次大赛中，小选手们充分展现了当代中小学生活泼、健康、向上的风采，蒙古族、锡伯族贝伦舞、现代街舞、顶碗舞等，无论难度多大，小选手们都尽可能地追求着每一个动作的完美，博得观众的阵阵喝彩。尤其是那顶碗舞，小朋友们跳的是那么神奇，头顶上的碗仿佛与头长在了一起，无论小选手怎么舞动，就是不落下来，令人叹服。最后经过评委的综合评判，分别决出了中学生组、小学生组的1、2、3等奖以及组织奖，并为他们颁发了奖品和证书。据了解，我县教育系统在近几年的素质教育中，提倡把开发学生潜能、提高学生的综合素质放在教学首位，在各学校广泛开展了以锻炼学生心智、培养学生全面发展为主题的教育活动，通过并举办各类比赛，带动了学校校园文化建设，为更多的学生营造了清新、高雅、健康的校园文化氛围，受到了广大学生、家长以及社会各界的好评。
下面请看简讯。11月28号下午，我县公安局组织60多名干警来到茶鲁盖东街社区清理垃圾、美化社区环境，受到群众的赞誉。茶鲁盖东街社区内的有些住户经常将垃圾杂物随意堆放在外面，对周边的环境卫生造成了一定的影响。公安局党委了解到这一情况后，及时组织干警来到这里进行清理，受到居民的欢迎。各位观众，以上是今天新闻节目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再会。